第一次陪老公回家过年，公公竟摸黑来到我床边。儿媳妇，你出去帮我把夜壶倒了吧。爸，你干嘛？老公，吵什么啊？没看我儿子睡觉呢。妈，你怎么跑我们床上来了？我最近腰疼，睡这个床垫舒服。对了，你睡觉咋这么不老实？总把腿搭我儿子身上，动手动脚的，不嫌害臊。我是他老婆，怎么就害臊了？哎呀，行了，快帮你爸把夜壶倒了吧。要不是马桶堵了，再加上我这腿脚不方便上下楼，也不好麻烦你。在婆家遭遇服从性测试，该怎么办？爸妈，不就是夜壶吗？我这就倒。这男人的内裤必须手洗，这样才能留得住福气。我知道了，妈。究竟是什么样的婆家，会把给男人洗内裤当做家风？这可是咱家祖祖辈辈传下来的美德，你呀得赶紧锻炼宁宁了。宁宁刚做了美甲，不能沾水，她的内裤都是我洗的呢。男人不能给女人洗内裤，尤其是大过年的，那地方的东西不吉利。这有啥不吉利呢？我还脱她内裤呢。你真是不嫌害臊！哟，你老两口生我哥俩的时候又不害臊了。虽然婆家过分，但好在老公拎得清。可没想到，这点小事儿就让着点宁宁，等他们生完孩子，宁宁就会乖乖听话了。真的？那东西我都扎了眼儿，咱们啊就等着抱大孙子吧。他们家什么意思？6000块改口费。婆家对我的算计，从1年前的结婚宴就开始。亲家，明天2个孩子改口敬茶，金额咱统一一下。我都行，听亲家的。我们准备了6000，66大顺，您看怎么样？叫个妈都要给6000，这是要给我下马威呀6这个数倒是吉利，不过就是走个过场，还要取现金，不至于这么麻烦吧？我们想着俩孩子结婚开销大，说到底这钱就是给孩子的，能让小两口日子充裕点。那给也行，没关系，我也出6000。季凯，陪我去厨房切点水果。妈，我去帮忙。他们家什么意思？6000块改口费，婚前就敢狮子大开口，以后不得骑你头上？妈，不至于吧？人家就是想图个吉利。再说，我看就是图咱家钱和婚房，改口费哪有给这么多的？明摆着抬高标准，逼我也拿6000，以后变本加厉拿捏你。这家人看着老实巴交，分明是想靠嫁女儿发一笔。妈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妈，宁宁给您敬茶呢。敬茶哪有不下跪磕头的？老安家规矩，新媳妇给公婆敬茶得跪下磕头，这才显孝心。爸妈，请喝茶。第一次给婆婆敬茶，对方就给了我一个下马威。妈，宁宁给您敬茶呢。敬茶哪有不下跪磕头的？老安家规矩，新媳妇给公婆敬茶得跪下磕头，这才显孝心。亲家别介意，当年我进门也是这么过来的。妈，我这礼服束腰太紧了，不方便跪下。这茶我不接，仪式就没法完。你要不跪，我就不准你进家门。反正你爸妈亲戚都来了，被退货丢人的可不是我，我看你跪不跪。我跪。他跪一次，才知道咱老昂家谁说了算，不然娶个祖宗回来，咱全家都得跟着受他气。宁宁穿这身确实没法跪，我来给二老。
懂，刚才也是没听清。宁宁，来，妈，您请喝茶。瞧我这记性，现在年轻人的嘴可真值钱，喊句妈就能赚6000块钱。谢谢妈。这红包不对劲。婚礼当天，我收到婆婆6块钱的改口红包。我爸妈给你包了60张100，你妈包给我60张1毛。怎么可能？妈不是说给你的改口费也是6000吗？会不会搞错了？你看这个，红包上还有你妈单位 logo。老婆子，你真给了儿媳妇6块钱的改口费？当然。喂，儿子，什么？6块钱？怎么可能？我明明包的是6000块，这不是说好的吗？他怎么能这么诬陷我？还是说他打从心里就看不起咱们家？哎呦，怎么什么倒霉事儿都叫咱家摊上来？别装了，妈。今天除夕夜，我特地用这6块钱去天地银行取了3000万。婚礼当天，我收到婆婆6块钱的改口红包。我爸妈给你包了60张100，你妈包给我60张1毛。怎么可能？妈不是说给你的改口费也是6000吗？会不会搞错了？你看这个，红包上还有你妈单位 logo。老婆子，你真给了儿媳妇6块钱的改口费？当然。喂，儿子，什么？6块钱？怎么可能？我明明包的是6000块，这不是说好的吗？他怎么能这么诬陷我？还是说他打从心里就看不起咱们家？哎呦，怎么什么倒霉事儿都叫咱家摊上来？别装了，妈。今天除夕夜，我特地用这6块钱去天地银行取了3000万。别装了，妈，那红包上还有你单位的 logo 呢。是我给的又怎么了？都说了只是走个形式，钱多钱少不都是大吉大利？咱家彩礼都给了好几万，现在就为了这点钱这么上纲上线，我看是有人存心想让咱母子离心。妈，形式是图吉利，不是用来寒碜人的。她是我老婆，以后跟我过一辈子的人，你既然让我夹在中间难做人，那以后除了过年必要的走动，咱们少接触。还有，您婚礼上欠她的，我这个当儿子的会替你偿还。明天我就把工资卡交给他管，还有婚房也要加上他名字做财产认证。你这个不孝子，真是有了媳妇忘了娘。对不起，宁宁，让你受委屈了。因为老公拎得清，原本不想和婆家一般见识，可这1年来，婆家3番2次骚扰和挑衅，我决定不再忍让。婆婆给了我6块钱作为改口费，今天除夕夜，我特地用这6块钱去天地银行取了3000万，打算好好孝敬他老人家。不像有些人，进门1年了，别说黄金了，连个像样的红包都没有。妈，你过生日，我可是准备了大礼。什么好东西？妈，你看这个，我把小月结婚时候的3金给融了，特意打了个大金镯子。还是我小儿子贴心。
知道妈妈喜欢金饰，不像有些人，进门1年了，别说黄金了，连个像样的红包都没有。妈，你这是什么话？还有你，这3金，我记得可是小月的嫁妆，是她爸妈给她的底气，你怎么能说容就容？反正她也不常戴，放着也是浪费。再说了，既然嫁进来，她的东西不就是我们家的东西？你妈过生日，你空手就来啊？你爸妈怎么教的？我给你准备的礼物可比金镯子贵重多了。再说了，既然嫁进来，她的东西不就是我们家的东西？什么？你们家的东西？大过年的你吼什么？还有你，宁宁，你妈过生日，你空手就来啊？你爸妈怎么教的？心意不分贵重，更何况我给你准备的礼物可比金镯子贵重多了。等着吧，这出好戏在后头。我闺女刚嫁到他们家，娇生惯养长大的，怎么能让她受这种委屈？我在天地银行取了3000万，准备在婆婆生日这天好好孝敬她。妈，开门！是苗苗，我的乖女儿，怎么了这是？好一个慈母，看来这份心意得晚点亮相。是不是你婆婆又刁难你了？告诉妈，妈替你撑腰。妈，我婆婆天天指使我干这干那。今天年夜饭是我一个人做的，就因为一盘菜没合她口味，她甩脸子。我解释一句，她就指着我鼻子骂我顶嘴，把我赶出来了。大过年的，我连口热乎饭都没吃。我闺女刚嫁到他们家，娇生惯养长大的，怎么能让她受这种委屈？宁宁，去给你妹妹炒俩菜。正好，我看看你能偏心到什么程度。我闺女刚嫁到他们家，娇生惯养长大的，怎么能让她受这种委屈？真当我们老安家没人？明天我就带人上他家讨说法。就是敢欺负我妹，你老公不替你说话，看我怎么收拾他。急什么？今晚先让你妹妹吃口热乎饭，在婆家受这么大委屈，肯定饿了。宁宁，去给你妹妹炒俩菜。正好，我看看你能偏心到什么程度。去啊！你这个当嫂子的怎么这么没眼力见儿？我平时在家里多吃块肉，我婆婆都用眼斜楞我，说我懒，吃得多，不干活。以后想吃多少，在这儿没人敢说你。妈给你撑腰。除夕夜被赶回家的小姑子，宁宁，帮你妹把醋拿来，她吃虾要蘸醋。让我看清婆婆的双标。好，你歇会儿，我去。你妹妹一路上肯定冻着了，去给她打盆泡脚水。这就是我婆婆。女儿受委屈天塌了，儿媳委屈活该。去啊！你这个当嫂子的怎么这么没眼力见儿？这虾怎么没剥好啊？让我闺女就着皮儿吃啊！妈，你嫂子帮我把虾线也挑干净，谢谢。女儿受委屈天塌了，儿媳委屈活该。去啊！你这个当嫂子的怎么这么没眼力见儿？好。这虾怎么没剥好啊？让我闺女就着皮儿吃啊！妈，你嫂子帮我把虾线也挑干净，谢谢。你自己没手啊？别人的女儿就活该受委屈。当然活该，儿媳能跟我女儿比吗？你真是娶了媳妇儿忘了娘。这是你亲妹妹，你为了一个外人敢这么对你妹妹？妈，小妹在婆家被当成保姆，你心疼，怎么就看不见儿媳妇从家进门到现在受的委屈？
他第一次敬茶，你逼他下跪。爸妈，请喝茶。改口费给6块钱。今天除夕，他忙前忙后，连口热乎饭都没吃上，你张口就让他伺候人。还有小月，合着只有你的女儿是女儿，别人的女儿就活该受委屈。当然活该，儿媳能跟我女儿比吗？苗苗是我身上掉下来的肉，是我从小娇生惯养的亲闺女。他们俩，一个是娶进来的，一个是嫁进来的，说到底就是外人。外人凭什么跟我亲闺女比？今晚就收拾东西，明早就带宁宁回娘家。回娘家？你们怕是回不去喽？外人凭什么跟我亲闺女比？你妈说的没错，嫁进来的儿媳本就是伺候婆家的，哪有跟自家亲闺女攀伴的？哥，你不会被嫂子洗脑了吧？你到底站哪边啊？儿子，没事吧？我哥打我！爸妈惯你，我这个当哥的可不会管着你。既然你们话说到这个份上了，那以后我们也没必要回这个家过年了。我买了明天的票，今晚就收拾东西，明早就带宁宁回娘家。回娘家？你们怕是回不去喽？你们那2张票，我早就给退了。不管什么年代，儿媳过年回婆家天经地义，哪有资格回娘家？你们那2张票我早就给退了，这几天的票根本买不到，乖乖留在家里伺候我闺女，才是你媳妇唯一的路。为了不让儿媳回娘家过年，婆婆能有多过分？当初说好除夕在婆家过年，初一回娘家拜年，你凭什么私自退我票？反了你了！儿媳除夕不乖乖在婆家守岁，还有脸回娘家？传出去让人笑话我教不好儿媳。就是，你看看人小月，3年了都在咱家过年，人家从没说过一句闲话，怎么就你金贵啊？她不是不想回娘家，是3年来此次被规矩压着，连提都不敢提。这都什么歪理邪说？现在都什么年代了，年轻人过年不是去谁家的问题，而是应该尊重个人的意愿。年轻人就算结婚，过年要么双方父母轮流过，要么各回各家，凭什么非要绑着儿媳在婆家？什么年代了，简直封建！不管什么年代，儿媳过年回婆家天经地义，哪有资格回娘家？妈，你看什么？赶紧开门，不然我不认你这个儿子！不管什么年代，儿媳过年回婆家天经地义，哪有资格回娘家？我们那时候，谁在过年回娘家是要被街坊四邻戳破脊梁骨的。就是啊，哥，嫂子都嫁过来了，生是咱安家人，死是咱家鬼，过年当然得安分点儿。哎，哥，你干嘛？放开我疼！你疯了？那是你妹妹。哥，你开门！妈，你开什么？赶紧开门，不然我不认你这个儿子！你也是嫁出去的人，那着娘家你也没资格回来，这可是你们说的。我妹妹也是嫁出去的女儿，没资格回家，是个外人。这不一样！远嫁的妹妹被哥哥撵出门，哥，你疯了！为了一个外人这么欺负我，我却没有一丝同情。这可是你妹妹呀！真是出了个不孝子啊！大过年的，怎么了这是？这当哥的也太狠心了吧！儿媳嫁过来就得守规矩，回什么娘家？我女儿是心头肉，你媳妇是外人。哥，嫂子都嫁过来了，生是咱安家人，死是咱家鬼。原来是这个婆婆双标啊！要我也忍不了。儿媳嫁过来，关掉！宁宁才是陪我走一辈子的人，她回不了娘家，你也别想回来。儿媳嫁过来，关掉！回什么娘家？我女儿心头肉，媳妇是外人。还有好多呢，妈。你不是怕被戳破脊梁骨吗？得让邻居看清咱家家风，省得你卖惨到处说宁宁闲话。什么娘家？我女儿心头肉，媳妇是外人。哥，嫂子都嫁过来了。
大爷大妈，我媳妇儿回家的票被我妈强行给退了，说嫁进来的女儿没资格回娘家。好，那按这个道理，我妹妹也是嫁出去的女儿，没资格回家，是个外人。这不一样。怎么不一样？那今天我就告诉大家，在我家，宁宁才是陪我走一辈子的人。她回不了娘家，你也别想回来。为了个女人，把家里搅得天翻地覆，这年是没法过了。没法过，我就陪我媳妇儿回娘家过。妈，昨天你半夜爬儿子床不让儿媳亲近我，今天你强行退她回娘家的车票，这就是我们过年回家你老两口干的事儿。行了，我买票，给你们买票回娘家，行了吗？行，买吧。那我是不是也可以？你别在这瞪鼻子上脸啊！票没有了。妈，您何必呢？现在您知道想买张回娘家的票有多难了吧？我岳父母2个人，守着空荡荡的房子等我们回去过年。您一句退了票，就断了他们的念想。那票就是没了，我能咋办？我是你妈，你是不是非要逼死我才甘心？既然普通票没了，那就给我们买头等舱。我岳父母2个人，守着空荡荡的房子等我们回去过年。您一句退了票，就断了他们的念想。那票就是没了，我能咋办？我是你妈，你是不是非要逼死我才甘心？这就是我养的好儿子，为了个女人，把家里搅得天翻地覆，这年是没法过了。没法过，我就陪我媳妇儿回娘家过。既然普通票没了，那就给我们买头等舱。头等舱？老头子，快管管你儿子吧！为了媳妇儿，连爹妈都不要了。咱能换个词儿吗6000块，2张头等舱这么贵？婆婆给我买回娘家的头等舱，我却没有半分感谢。儿子，太贵了，要不……我又不是不买，要不你们再晚几天，等普通票有了，我一定买。妈，谁家能晚2天过年啊？老头子，快管管你儿子吧！为了媳妇儿，连爹妈都不要了。爸，翻来覆去还是这些话，咱能换个词儿吗？我只是让你们知道什么叫感同身受。别着急，3000万天地银行大钞，儿媳这就奉上。我只是让你们知道什么叫感同身受。当你们说嫁过来就是我们家的人时，另一个家的爸妈正守着空荡荡的房子，等着他们的女儿回家。小妹这才被关在门外1个小时，你们就心疼的不行。那宁宁呢？小月呢？成年累月在这受欺负，凭什么？怎么办啊？妈，我要进屋，你让我进去。我买头等舱。我要进屋。天价机票是罪有应得，我的好婆婆。别着急，3000万天地银行大钞，儿媳这就奉上。要不是看到收据，我还不知道我的3金被你拿走给你妈揉了金镯子。对了，妈，您过生日，我们的礼物还没送你呢。小儿子都送我大金手镯，大儿子赚得多，送的礼肯定更贵重。算你懂事，还记得我生日。哇，全是大钞，这下好了，我哥嫂孝敬妈的钱，妈肯定疼我，到时候分我点，够凑首付了。季涛，我要和你离婚！大过年的你闹什么？要不是看到收据，我还不知道我的3金被你拿走给你妈揉了金镯子。你现在的表现可比你嫂子强多了，以后妈的东西都留给你。要不是看到收据，
我还不知道我的3金被你拿走，给你妈入了金镯子。我的什么事儿呢？不就几个金疙瘩吗？你嫁进我家，人都是我家的，孝敬我妈怎么了？就是啊，小月，你别小题大做。再说这镯子，我就戴几天，等我死了都是你们的。而且，你现在的表现可比你嫂子强多了。以后妈的东西都留给你。法律规定，婚前赠与的3金属于女方婚后的个人财产。法再大能大过我们家家规？以后妈的好东西都留给你。婆婆给儿媳画的大饼，能有多离谱？妈，这金镯子我可不要，而且弟媳也不用等你死才能拿到。你什么意思？法律规定，婚前赠与的3金属于女方婚后的个人财产，就算是离婚，女方也可以带走，谁也没资格抢。法再大能大过我们家家规？小月，你可想好了？当初你为了和我结婚，跟你爸妈闹掰远嫁过来，如今为了点破3金和我离婚，你离了婚连娘家都回不去，谁会管你？我是没脸回家，可我不能自欺欺人，我要为当初的选择买单。我终于明白，为什么所有人说远嫁的女儿没有家了。你说的对，远嫁这些年活得像个笑话，吵架了没地方去，只能在小区楼下坐到半夜，连个倾诉的人都没有。在你爸妈那受的委屈，我都得等你们睡着了才敢哭。当初为了爱情不顾爸妈反对，千里迢迢嫁过来，到最后才看清你们的真实嘴脸。我终于明白，为什么所有人说远嫁的女儿没有家了。直到看到我哥是怎么护着嫂子的，我才知道，就算远嫁，也可以被人当成宝贝疼。所以，这个婚我离定了。当年我爸指着家门骂我说，要是出了这个门，就再也别回来。今天除夕给家里打个电话吧。是不是远嫁的女孩，最后都会无家可归？我真傻。当年我爸指着家门骂我说，要是出了这个门，就再也别回来。我还是头也不回地走了。这3年，我连一句爸都没敢打电话叫一声。今天除夕给家里打个电话吧。他们会不会还在怪我？没有哪个父母会记恨自己的女儿。喂，小月啊。妈，新年快乐！你们吃完年夜饭了吗？我们吃完了。是小月，你爸特意做的你爱吃的酱牛肉，还说要给你寄点儿。你呢？那边吃年夜饭了吗？我也吃了，妈。你和爸挺好的吧？啊，我们挺好的，你别担心。闺女，你咋样啊？妈，我爸呢？我想和我爸说说话。你倒是说句话呀。妈，算了，你们早点休息，我挂了。等一下，闺女，你是不是受委屈了？爸听出来了，你哭了是不是？妈，算了，你们早点休息，我挂了。等一下，闺女，你是不是受委屈了？爸听出来了，你哭了是不是？当初是爸脾气不好，不该对你说重话。你要是在那里待得不舒服，你就回来，这里永远是你家。这婚我离定了。这巴掌是要告诉你，别活在自己的幻想里了。这婚我离定了。3金是女方个人财产，
我的东西我全要带走，你们谁也别想碰。小月从来不这样，一定是宁宁。嫂子，我到底该不该离呢？都说女人离婚丢人，可我在婆家过得真不开心。小月，我不劝你离，也不劝你忍，但你要想清楚，你结婚是为了过好日子，不是为了忍气吞声，顾全所谓的面子。你忍了3年，换来的是3斤被抢走，任劳任怨。我忍了这么久，换来的是6块钱改口费和婆家的双标。离婚不可怕，可怕的是明明有选择的权利，却偏偏困住自己。肯定是你撺掇的！自从你进这个家门，就没一件好事儿。嘴巴放干净点儿，宁宁是你嫂子，轮不着你这么骂。肯定是你撺掇的！自从你进这个家门，就没一件好事儿，害我闺女有娘家不能回，儿子儿媳闹离婚，甚至让我从小疼到大的儿子处处跟我作对，造孽，真是造孽呀！妈说的没错，真是把我害惨了。我哥怎么娶了你这个扫把星？好不容易熬过来了，怎么到他们这儿就不行了？守个本分怎么就这么难？嘴巴放干净点儿，宁宁是你嫂子，轮不着你这么骂。季凯，你疯了！为了俩外人，你竟然对你亲弟弟动手！妈，到现在你还要护着他，就从来不看别人受到的委屈吗？这3年来，小月在这个家里受过多少委屈？容了她的3斤，天天被使唤，连回娘家都不敢提。宁宁才嫁进来多久？6块钱的改口费羞辱，明里暗里的针对，连回娘家的票都被你私自退了。这些事儿你全当没发生过？你们口口声声说要对儿媳做服从性测试，究竟是为了别人好，还是为了满足公婆的私欲？怎么就私欲了？婆婆立规矩，媳妇守本分，天经地义。想当年我进你们老安家，不也是下跪敬茶，孝敬公婆，服侍老公吗？我好不容易熬过来了，怎么到他们这儿就不行了？守个本分怎么就这么难？妈，你终于承认了，您自己淋了一辈子的雨，如今终于站在屋檐下了。可您怎么忍心反手就把别人的伞撕得粉碎，让别人受你受过的苦？那你们一定要好好花，不够我给你们多烧点。行，你有文化翅膀硬了，我管不了你。但宁宁，别以为我儿子护着你就赢了。我告诉你吧，当年我给你的改口费确实只有6块钱，可如今你不还是想方设法的讨好我？嫂子，我知道里面装着不少钱，无非是你想讨好我妈，和我争夺老安家的房子拆迁款。妈最疼我这个小儿子，财产绝不会分你们一点，还玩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，你还是太嫩了。这里面的钱，我们会替你好好花的。那你们一定要好好花，不够我给你们多烧点。对了，就算离婚也别气馁，我再给你扎个纸人，好好陪陪你。这里面是什么？你不是看到了吗？我看得清清楚楚，是钱啊！大过年的你送我这个，分明是想咒我啊！老天爷啊！我老季家上辈子造了什么孽，要这么对我？怎么会？我的首付，我的大别墅，首付应该够了，大别墅我可以给你烧的。对了，就算离婚也别气馁，我再给你扎个纸人，好好陪陪你。你个毒妇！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。你个毒妇！对了妈，这一箱子总共3000万，就是拿你给我的6块钱改口费买。别说我毒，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。
我收到你爸妈发来的道歉消息了。道歉是他们的选择，原不原谅是你的权利。以后你想怎么相处，我都听你的。飞机已经落地，今年是大年初一，祝您新年快乐，阖家团圆。我这还是第一次陪你回娘家过年，怪紧张的。放心，以后呀你就习惯了。是小月，嫂子，我到家了。你看，我爸给我做我爱吃的水饺呢。到家了就好，新年快乐啊，小月。新年快乐。老公，刚落地，我收到你爸妈发来的道歉消息了。事情都过去了，道歉是他们的选择，原不原谅是你的权利。以后你想怎么相处，我都听你的。走吧，回家过年。好。闺女，妈！哎呀，我的大闺女！